就我们天天在那个训练场一 v 一打 PGS。啊，这个 ID 我比。直接干倒俩。你打药。好看。来喽。不行不行不行，不行不行，打倒了，别领数。我拉个下线。直接先往后面丢雷，丢雷丢雷，他那个右下石头有一个，右下石头有一个，那个烟雾枪从右下石头丢的，来右下石头来接我雷，烟雾你那炸倒一个，还有一个枪，树和石头中间，我的掠食者。话怎么这么多？一天天的，烦死了。OK OK。哪儿？倒。还有一个。被雷文想打到一个。那在这儿，推七二都来了。我说句实话，我以后可以玩 Barry 了。我今天这个 Barry 洗白了。Barry 推七二，那你玩呗。我进进打残打两张，给你打两张。妈的，喜欢偷！妈打一梭子就跑。走毒来了，那走吧。哎，后面来人了，我操，看不到他。在那个马路对面。你能救一下他们？对面那两棵小树呢？他队友搁这，他队友搁这打架，他们才过来偷我们，我真服了。打人打药应该。快走，快进去，快进去！我加红了，我再退了。好他妈加也碎了。马六这个人是这个大炮，他队友在那边打架呢，他过来偷我们。应该还在毒里面。毒里面应该有一人啊，是看到了。就在这儿。直死，毒里应该有，不是这个 AT， 小心点。我回来看一下。是上面在打。我和你说让我看一下头顶有没有人，没有。没想想着有好东西给你的，你说是吧？嗨，倒了。来，别脸上，应该是这个石头去了。我脸上没救。三打一，三打一，大姨杀人了没？大姨加。